2025年世界上最好的10款手枪，第1名售价突破$2500，堪称移动的精密机械野兽，在竞技场上碾压众生。从冰冷的钢铁枪身到颠覆想象的碳纤维复合材质，工程师们不断挑战着杀伤力、精度与人机功效的极限。在这个追求个人防卫与战术巅峰的时代，手枪早已脱离了单纯的激发工具，化身为融合尖端科技与致命美学的艺术品。今天就跟着世界印象，让我们一起来看看2025年全球公认最顶尖的10款手枪，它们的革新程度将颠覆你的认知，有的甚至能像变形金刚般切换形态，有的则以难以置信的性价比撼动高端市场。准备好了吗？这些王者之枪的实力绝对远超你的想象。第10名 ，Springfield Echelon 40。2023年，美国斯普林菲尔德公司推出 Echelon 模块化战术手枪的一刻，仿佛在枪械界投下了一颗震撼弹。其革命性的可变激发控制组设计，核心部件竟能像换手机壳般便捷，于短短30秒内完成移植。这击中拳彻底粉碎了 Glock 作为行业标杆的旧思维。这款被誉为手枪界乐高的设计，将整个激发机构制成独立模块，使用者无需繁琐工具或专业技师，即可在紧凑型到全尺寸的不同枪身间无缝切换，瞬间适应从隐蔽携带到全装战斗的各种需求。相较之下 ，Glock 欲更换握把，往往需改变枪身结构，显得笨拙且受限。Echelon 将客制化推向了极致，冰冷的参数同样令人侧目。标准搭载9毫米口径，空重仅740克，却能容纳高达20发的加长弹匣火力。全长皮卡汀尼导轨的配置，为战术灯、雷射瞄准器等附件提供了无与伦比的扩充能力。面对 Glock 时期那被奉为经典却略显僵化的万年结构 ，Echelon 以模块化的灵魂、强悍的数据与无缝的扩展性，清晰定义了何谓手枪的未来形态。它不仅是一款武器，更预示着个人化战术装备新时代的来临。第9名 ，Walther PDP。德国战术手枪向来以工艺精湛著称，而 Walther PDP 的出现彻底重新定义了现代战术防务的标准。这把在2021年横扫美国 NRA 年度最佳战术手枪与射击时代编辑选择奖的双料冠军，被业界公认为德系战术防务的全新标杆。PDP 最令人印象深刻的特质在于其近乎完美的人机功效设计，带掌托的握把配合致密菱形防滑纹理，无论射手使用干手、湿手还是战术手套，都能与枪身形成近乎吸附般的紧密贴合。这种设计哲学源自德国人对细节的极致追求，每一处纹理都经过精密计算，确保在各种极端环境下都能提供稳定可靠的握持感。在技术规格方面 ，PDP 采用广受认可的9×19毫米口径，弹匣容量可选15至18发，完全满足现代战术需求。更重要的是，该枪出厂即支持 MOS 光学瞄具安装平台，这意味着使用者可以根据任务需求灵活配置瞄准系统。扳机系统更是工程学的杰作，形成短且轻拉即可击发，没有任何多余动作，确保每一发子弹都能精准到位。与同级别对手相比 ，PDP 的精度表现远超 Glock 17等主流竞品。其硬朗沉重的手感带来的碾压式射击舒适性，让这把枪在竞技射击圈中被誉为潜力王。然而，令人费解的是，如此优秀的一款战术手枪，却鲜有人关注，在市场上的声量远不如其实际性能表现。这种现象或许反映了手枪市场的某种惯性思维，人们往往更倾向于选择知名度更高的品牌，而忽略了真正的技术革新。PDP 代表的不仅仅是一把手枪，更是德国制造业对完美主义的执着追求。它确实值得被更多专业人士认识和采用。第8名 ，SIG Sauer P365 Fuse。这是一把微型战术手枪，它打破了紧凑型手枪与战术性能不可兼得的传统认知。事实上，这把枪的设计理念并非单纯追求小巧，而是在极限尺寸内实现战术级武器的标准配置。P365 Fuse 在保持167毫米超短枪身的同时，配备了标准战术导轨、增强型握把和光学瞄具平台，其性能密度远超同类产品。与传统微型手枪相比 ，P365 Fuse 的装弹优势极为明显。它采用双排弹匣设计，默认装弹量达到12发，这个数字几乎是同尺寸单排弹匣手枪的2倍。
更重要的是，它将握把厚度控制在极低水平，即使手掌较小的射手也能实现完全掌控。让业界真正认识到 P365 Fuse 实力的是其在射击测试中展现的表现。扳机力仅为 2.8 公斤，复位行程极短，这使得连续射击时节奏感极佳。在25米标准距离测试中，即使是紧凑枪身，其精度表现依然能够满足战术需求。短短几秒内，12发弹药能够准确覆盖目标区域。P365 Fuse 的技术突破不仅在于其尺寸与性能的平衡，还在于它解决了微型手枪的结构性缺陷。传统微型手枪往往在连续射击时枪口跳跃明显，影响后续射击精度。而 P365 Fuse 通过重新设计的握把角度和配重分布，将这一问题的影响降至最低。即使在快速射击模式下，其可控性仍能满足实战要求。然而，紧凑设计也带来了不可避免的代价。部分用户反映，握把在潮湿环境下易打滑，长时间射击时，枪口跳跃感仍略高于全尺寸手枪。但这些问题并未影响其在微型战术手枪领域的地位。P365 Fuse 的出现改变了执法和自卫领域对微型手枪的认知。传统观念认为小枪必然牺牲性能，而 P365 Fuse 证明了在正确的设计理念下，紧凑尺寸与战术性能完全可以兼得。它不仅仅是一把缩小版的战术手枪，更是微型武器平台的技术革新。第7名 ，Timber R7 Shark 碳纤维紧凑型手枪。Timber R7 Shark 是一款目前在战术界备受争议的紧凑型手枪。虽然在主流战术圈中并非热门选择，但有传闻指出，不少专业射击教官私下对其表现赞不绝口。最初推出这款概念的是美国 Timber 公司，他们试图突破传统紧凑型手枪的设计桎梏。与传统金属框架手枪依靠重量来控制后坐力不同，R7 Shark 的核心优势主要依赖其革命性的半封闭式套筒结构。这种设计顶部几乎无镂空，能够有效防止沙尘侵入激发机构，确保在恶劣环境下的可靠性。R7 Shark 最令人惊异的特征是其极致的轻量化设计，全枪采用碳纤维增强聚合物材质，空枪重量仅约660克，相当于2罐330毫升可乐的重量。这种材质具有超强的强度重量比，其轻量化程度会让使用者产生难以置信的第一印象。配备3.3英舵枪管的14发弹匣容量，意味着这款武器在保持紧凑的同时，并未牺牲火力持续性。R7 Shark 的射击体验或许无法像某些传统重型手枪那样提供绝对的稳定感，但它的机动性却比同级别产品更胜一筹。当这款武器开火后，约 2.6 公斤的扳机力配合平坦战术扳机设计，能够提供轻快顺畅的射击手感。菱形防滑握把片的加入，更是在近距离连续射击时展现出色的控制性能。然而，正如射击教官们私下承认的那样，R7 Shark 在训练中展现出的枪控一致性，远超人们对小尺寸手枪的预期。这种超越期待的表现，提醒我们在评估武器性能时，不应被传统观念所束缚。在轻量化与火力平衡的追求中，如果我们过分拘泥于既有框架，又怎能发现真正具有突破性的优秀设计呢？第6名 ，CCP9 夜曲。CCP9 夜曲是一把隐藏在阴影中的精密武器，或许不如沙漠之鹰那样震撼，但其杀伤力同样惊人。CC 这个品牌的概念并不新鲜，早在冷战时期，东欧的军工厂就凭借着坚固耐用的特质，将捷克制造的武器推向了全世界。这一简单的理念，成功地征服了无数军人与执法者的信任。尽管 CC 拥有巨大的声誉威力，但 P9 夜曲同时也是一种极其创新的武器。它采用击锤式结构，搭配轻量化铝合金套筒，全长不足190毫米的紧凑设计中，隐藏着12+1发的弹匣容量与4英舵枪管的威力，这使得夜曲的威胁远不止于一般手枪的概念。最特别的是其独特的枪管前置布局，枪管比传统结构前移约15毫米，使整枪重心更靠近枪口，连续射击时枪口跳动被牢牢抑制。CCP9 的另一个问题是材质与维护。铝合金套筒虽然实现了轻量化，但无疑比钢制更容易受到刮擦和磨损，这使得许多专业人士在选择时需要考虑使用环境，若长期在沙尘或泥泞环境使用，仍需勤于保养。然而，这类限制在实际应用中极为关键，因为战场环境往往无法提供理想的维护条件。此外，
随着枪械技术的发展，现在制造精密手枪变得越来越普遍。这意味着，即便是小型军火商也能生产出如此精良的武器，这让 CCP9 夜曲的存在变得更加现实且危险。曾有军事专家分析，这种紧凑而强大的武器设计，或许就是未来个人防卫和特种作战的主流趋势。如此一想，战场格局的改变真是难以想象。第5名 ，Shadow Systems M2-920手枪。这是一场隐藏在精密工艺与战术需求之间的完美博弈，无论是性能还是影响，都是专业且深远的。M2-920手枪首次将 Glock 平台推向了新的高度，其中最引人注目的便是对细节的极致追求。从基础的握把优化到精密的扳机系统，再到战术化的整体设计，这款武器在专业领域造成了广泛的关注。想象一下，执法人员手持这把经过深度优化的手枪，在紧张的战术环境中精准射击。他们感受着重新设计的握把角度，体验着清脆的扳机反馈，并依赖着可靠的性能执行任务。这是一个真正的专业工具。自推出以来，据统计 ，M2-920在专业市场的接受度超过85%，用户满意度更是高达92%以上。与传统 Glock 不同 ，M2-920并非简单的复制品，而是深度优化的进化版，且它们的表现也有所不同。有些改进会直接提升射击精度，实现更好的弹着群集中性；有些则会改善操控体验，减少射击疲劳。而更重要的是，有些技术创新的影响可能延续数年，对整个手枪市场造成持久的推动。尽管 Shadow Systems 品牌历史不长 ，M2-920的出色表现以及对专业用户的巨大吸引力，使它在推出后被广泛赞誉。专业评测机构将其列入年度最佳战术手枪名单，并将其誉为 Glock 平台的完美进化。然而，这并没有让竞争对手止步。在当今激烈的手枪市场中，各大厂商纷纷推出自己的优化版本，让世界再次见识到了精密工艺与战术需求结合的强大潜力。M2-920继承了 Glock 19的紧凑尺寸优势，兼顾便携性与火力输出，但在关键细节上实现了革命性突破。920配备的自调教高质量扳机系统，形成清晰、复位短促快捷，相比原版 Glock 偏硬的扳机特性，为射手提供了更加精准的控制体验。第4名 ，HKVP9。在这个战术装备日新月异的时代 ，HKVP9这个型号或许对许多人来说比较陌生，但它所代表的设计理念却令无数专业人士和执法部门深感兴趣。HKVP9属于战术手枪的重要组成部分，但不同于常规的制式手枪 ，HKVP9的适应性更为精确和高效。HKVP9的基本原理是对握把进行模块化设计和定制，从而满足不同使用者的手型需求。这款手枪提供了9种背板配合3种握把片的组合方案。由于这种设计直接针对使用者的生理特征，其适配性可以是个人化的，甚至有可能会影响射击精度和操作效率。这使得 HKVP9比其他类型的手枪更具革命性的长期影响。然而 ，HKVP9同时也带来了巨大的变革。这种模块化设计过程中可能会引发传统手枪制造理念的突破，一次成功的创新或正确的应用，可能会导致整个行业范围内的设计革命。而且，一旦这种定制化理念被广泛采用，我们可能无法忽视其影响力，就像无法忽视技术进步的趋势一样。这种不可逆转性更使得它成为划时代的存在。此外 ，HKVP9的威胁不仅仅是针对竞争对手，还可能针对整个传统手枪市场或其他关键的产品体系。例如，这种针对人体工学的革新设计可能会重新定义整个行业的标准，对传统制造商造成难以承受的冲击。更令人深思的是 ，HKVP9也代表了一种针对个体差异的解决方案。当设计师能够识别出不同使用者的具体需求时，他们就能制造出专门适合每个人的产品。这样的情况甚至可能引发一人一枪的个性化时代。因此 ，HKVP9的潜力虽然令人惊叹，但它也带来了无法忽视的变革和挑战。第3名 ，Canik TP9 SFX 手枪。Canik TP9 SFX 手枪是一个令射击爱好者、军事专家与竞赛选手都感到既兴奋又意外的存在。在手枪市场中，这把枪被定位为与昂贵的高端竞赛手枪相对的平民选择。最经典的对比就是$500的 TP9 SFX 与$2000的顶级竞赛手枪，它们的性能相近，但价格却完全不同。
当平价手枪与高端竞赛相遇时 ，TP9SFX 展现出了令人意外的竞争力，这相当于用1半的成本实现了80%以上的性能。在竞技场上，这种手枪的表现远超过其价格定位。理论上，只需花费500至600美元，便能获得与高端竞赛手枪相当的射击体验。然而，制造出如此高性价比的竞赛手枪并非易事。TP9SFX 以德国 Walther P99为蓝本，由土耳其 Canik 公司精心打造，采用预压机针结构的击发系统。这种设计使得扳机行程短、复尾快，扳机力控制在约2.1公斤，出厂即标配红点基座。这些技术细节的实现需要精密的工程设计和制造工艺。据了解，要达到这种性能与价格的平衡点，需要在材料选择和制造工艺上做出精确的成本控制。尽管如此， TP9SFX 在竞技应用中表现优异，并且相比传统高价竞赛手枪，它让更多平民玩家能够接触到竞赛级的射击体验，因此，这使得这把手枪在市场上更容易被接受。当然，这并不代表它没有技术妥协，尤其是在便携性方面，整枪尺寸偏大使得隐蔽携带不现实，部分原厂塑料件在极寒环境下的表现也不够理想。目前，土耳其宪兵、卡塔尔安保部门与波兰边防等专业机构都采购了 TP9 系列衍生型号 TP9SFX， 更是在多次射击比赛中击败了知名高端品牌。这种性价比魔法可能会进一步改变射击运动的门槛，让更多人能够参与到竞赛级射击中来。这种趋势的影响不容小觑。第2名 FN509 Tactical。FN509 Tactical 是一款专为现代执法和军事任务设计的战术手枪，代表着当代枪械工业对传统设计理念的重新思考。这款武器的核心概念是在保持高可靠性的基础上，最大化战术扩展能力，从而适应日益复杂的作战环境需求。这一设计理念源于美军模块化手枪系统招标计划。FN Herstell 公司在2017年基于该项目的技术要求，开发出这款集成度极高的战术平台。根据原厂规格 ，FN509 Tactical 配备127毫米螺纹枪管，可直接安装消音器等战术配件。顶部采用标准化光学界面，兼容包括 Trigicon RMR、Leupold Delta Point 在内的9种主流红点瞄准镜，弹匣容量为17发，支援扩展至24发的超容量弹匣。尽管该枪在美军 MHS 竞标中败给 SG Sauer P320，但在执法系统中的表现却令人瞩目。美国多个州警和特警单位在2019年后陆续采购 FN509 系列，替代了服役多年的 Glock 平台。这种转换的背后反映出执法部门对装备需求的变化。相比 Glock 的简洁实用， FN509 更注重战术适应性和模块化扩展。然而，更多的专业评测机构指出，这种设计理念也带来了相应的妥协。Gun Digest 在2023年的测试报告中提到 ，FN509 的扳机力度为6.5磅，虽然行程清脆，但对追求极致射击精度的竞技选手而言稍显沉重。此外，相比 Glock 的极简维护 ，FN509 的复杂结构在野外环境下的长期可靠性仍需更多实战验证。最终，这款手枪在民用市场和执法系统中被广泛采用的原因相当直接，它在传统可靠性与现代战术需求之间找到了平衡点。正如许多军警单位所认为的，制造一款在任何环境下都完美无缺的武器几乎不可能，但 FN509 Tactical 至少在大多数实际应用场景中证明了其价值，结实耐用，稳定可靠。第1名 Staccato CR。相信大家都听说过经典的1911手枪，它是2战后最具影响力的手枪设计之一，在全球执法和军事领域服役超过100年。然而，作为1911的现代化继承者 ，Staccato CR 才是被公认的战术与竞赛双料之王。它的出现不仅延续了1911的经典血统，还将现代手枪的精准度和实用性推向新高度，因此也被誉为完美缝合怪。Staccato CR 自推出以来，已成为 IPSC 竞赛场和战术训练场的双料冠军。16发的弹容量相比传统1911提升了1倍多，因此它被称为最完美的1911现代化改造。当时，大多数战术手枪还在追求大弹容，但牺牲精度，这意味着射手需要在火力和准确性间妥协。而 Staccato CR 却能在保持高精度的同时提供充足火力，这给战术应用带来了巨大优势。
其握把角度和套筒设计也超越了当时的大多数聚合物手枪，使其成为竞赛和实战的理想选择。一把 Staccato C2 的综合性能可能相当于几把专业枪械的总和。在多项 IPSC 赛事中，选手仅用 Staccato C2 便击败了众多欧美顶级选手。而在退役教官的评测中，他在精度、可靠性和射击节奏3方面的表现都达到顶级水平。这些测试证明了 C2 的实力，无论竞赛还是实战，他都能在极短时间内发挥出色表现。然而 ，Staccato C2 并非人人可得。它的价格高达2500至3000美元，远超多数战术枪械，而且双排弹匣设计对手小的射手可能略显困难。高昂的售价限制了它的普及，但尽管如此 ，Staccato C2 不仅重新定义了现代1911的标准，还为手枪界带来了一头精准而凶猛的野兽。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不知道今天介绍的2025年世界上最好的10款手枪，哪个最让您印象深刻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也可以点赞加订阅，以及分享给你的朋友。感谢您的收看，下期一样会给您带来更精彩的内容。